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多多。现在我们来到是西门町的商圈，这里是很多游客必来打卡景点。今天我特别请了2位特别来宾，有请。Hello， 我是罗兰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请多多照顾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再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哑铃健身房的哑铃。要玩个小游戏。什么游戏？有奖征答，而且最后得分最高的人，我跟你讲，会给你们礼物。我想要礼物。我今天要带你们去吃5家餐厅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空肚子吧，空肚子，对不对？有。好，走，我们走，来，往那边。来到呢，就是金师大酒楼了，它是非常有名的，就是那种老字号茶楼。等一下呢，我要问问你们，就是关于这里呢有什么有名的菜，其实它很多，但还有一个招牌菜特别有名。是，那我给你们选择，首先呢是我们的明炉烧鸭、3杯虾、粉丝煲，还是萝卜糕？哪一个呢？我猜明炉烧鸭。那我就猜萝卜糕好了。那我们直接找老板娘来问问，走，去问问看。老板娘你好，大家好。那你要公布正确答案了。我们刚刚让他们2个猜你的招牌菜是什么？萝卜糕。哦，原来萝卜糕是你们招牌菜哦。对，没错。它里面掺杂了萝卜丝，里面又放了广东式的辣味。哦，太适量，那我们一定要尝尝了。好，谢谢。我们现在来到的就是3级外卖，它可是西门町电影街最知名的老味道。既然来到这里，要考你们它的招牌菜啦。一样3个选项给你们。首先呢，1是他们的猪肉葱卷，2还是他们的鸭翅，3还是他们的炭烤鸡腿。我来抢答。我猜的是猪肉葱卷。啊，而且刚刚还没走过来的时候，我就已经闻到它炭烤的香味了。哦，真的，而且猪肉葱卷那个葱香一定是不得了。哎，你可能会对哦。那你呢？那我就只好猜我最喜欢吃的鸡翅好了。鸭翅对不对？鸭翅。哦，那我们现在就是直接进去里面就可以知道说招牌菜是什么了。走，然后看满满的菜色都上桌了。刚刚要你们猜的，我们的鸭翅，还有我们猪肉葱卷，还有他们的炭烤鸡腿都在上面了。但是你们刚刚猜的一个是说什么？我说猪肉葱卷。那你说？我说鸭翅。这一次他们的招牌是他们的炭烤鸡腿，这其实是我满满的回忆。它是从1967年然后开始营业，然后每一次那以前都会有个阿姨就一直烤，一直不停的烤，快来鉴定一下了。它是好 Q 弹，你看哇。哦，它为什么会有它的特别的地方？独门酱料之外，它的鸡排就是烤的，就是那种真的很像嫩不柴，因为这种炭烤超怕柴的，对不对？真的，这种烤的东西你火候要刚刚好，你不可以太过，也不可以太生。我们现在来到呢，就是维基茶餐厅了，你知道吗？它可是台湾第1家茶餐厅哦，而且它是真的香港人开的。一样3个给你们猜看他们的招牌是什么。来，第一个呢是他们的煲仔饭，对。第2个呢是皮蛋瘦肉粥，对。第3呢是他们的花雕鸡。来猜猜什么是他们的招牌菜？皮蛋瘦肉粥。我去过香港那么多次，我猜你一定猜对哦，你要猜对。煲仔饭，所以这家一定要好吃，不要骗我。那我们现在直接进去里面就一探究竟哦。走吧。答案已经上桌了，不过在揭晓答案之前，我们有一个上桌仪式，我们要有请我们的老板来为我们示范。你好，辣味煲仔饭。煲仔饭。哦，所以这次我答对了。 Yes， 已经开始流口水了。这个我们基本的桌边服务。一定要淋吗？对，这个是特调的酱油，就煲仔饭酱油。灵魂，这是灵魂酱汁。大家看起来很咸，吃不咸。哦。这一道菜上的时候，你们会亲自桌边服务帮我们
把它给淋上，是吗？没错 OK， 哇服务真的是很贴心，所以就是先淋上汁，然后把这个肉给拿出来，所以这个盘子是有原因的，对没错装这些肉，然后呢？然后我就把那个刚刚酱油跟米饭放在一起。锅巴，这个听到声音了。谁刚刚说不饿的呀？哦，要饿了。其实这个煲仔饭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它最正宗的那种港式做法，是从生米煮成像这样的熟饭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其实生米煮成熟粉 yes， 就那一句俗语，很高纲真的哦。是，这样焖多久？哦，大概20分钟。哦，煮出来的这个不是随便，不是人家像那米一放，哎，好了结束，没有，他们是真的，而且火候控制的也很重要，而且有周边服务，它是帮你淋上酱汁之后，帮你把料给拿出来，非常顶级，这个是备受的尊崇啊，真的。哇！那我们的答案没错，就是眼前的煲仔饭，又答对了，谢谢。不愧是有去过香港的，有，你真的有去过香港哦。你会不会觉得它这个米饭好？金灿灿、黄而且你看金色的，你吃在嘴巴味道，你会不会觉得粒粒分明？我跟你讲，你们看到它是真的是散的哦，不是我们其实这种吃煲仔饭不能吃那种黏的，那种不好吃，这个是一粒一粒的。它真的是生米煮成熟饭，难怪它吃进去，其实它的酱料真的是独门，它是有点带有点酸咸，然后有甜，所以它不会让你很腻。而且它其实是有带点油，这个油啊，其实让它就是更有那种饱满层次，是不是在嘴巴里这种扩散出来一粒一粒的感觉？不会黏住。有没有来到香港的感觉？已经是香港啦。你们进来，广东話就得㗎啦。啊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炼乳。而且它这个炼乳真是，它跟炼乳这么厚吧，名字也很可爱，叫冻茶粥。它就是丝袜奶茶跟炼乳合在一块，所以可以喝到奶茶，又喝到那很浓厚的那种炼乳啊奶香，对不对？有。如果你想要一秒来香港的话，一定要来到这里。我们现在来到就是玉珍牛，它这里呢可是有得过奖的牛肉面哦。那我现在要出题了，然后你们要猜哪一个是他们当时获奖的牛肉面？好，来，首先是它的丰盛三宝，再来是亚军牛肉面，是再来是丰盛四宝牛肉面。请问这三个哪一个是当时得奖的？我觉得是跟我一样，真的假的？为什么觉得四宝？排除法，因为那个如果他是第一名的话，那他肯定要叫冠军啊。是啊，所以我就把亚军排除掉。那我们现在呢，一样进去一探究竟，就知道答案喽。走。 OK， 走。哦，我们的四宝已经上桌了，这是你们刚刚猜的四宝。不得了，好丰盛哦！哎，四宝也就是说牛肉，还有牛腱，然后还有一些它的，你看牛筋，通通都有啊。 4样，对，你们刚猜就是他得冠军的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哦哦，答错了。真的吗？我们竟然答错。这个呢才是他们的重点，这个呢就是亚军牛肉面，因为当时他们在这个国际赛的时候，这个牛肉面得到银牌，所以呢他们才摆这个他们得奖的这个牛肉面叫亚军牛肉面。我非常的严格。老师，来，那我们吃一口吧。 OK。我们的那个美国安格斯牛，顶级餐厅才会使用到肉哎。肉中有带筋，像这样子的牛，通常你们会卤多久呢？大概在抓到1、2、2个小时之内，要控管它，不然它会容易烂掉。卤不到时间，它又养不动。汤头它是带那种是鲜甜味，要熬多久啊？最少一天都是8个小时到10个小时。汤头是那种很鲜甜，但是不是那种会让你觉得很浓郁重口的。你喝喝看。那当然吃了牛肉面，他们家的还有很多特色小菜一定要介绍。这个是炒手，好可爱哦，皮超好了，而且馅料很饱满，对，然后那种不会很辣，但是很香。这家餐厅其实它非常的用心，而且还得奖，真的是太满意了。来，今天带你去西门町品尝非常多的老味道跟好吃的美食。现在呢，我们要进去咖啡厅，然后去看看今天我们谁是得分最高分的优胜者。
我们今天不是说要玩小游戏吗？是啊所以我当然要公布今天谁得奖。你们刚刚有没有答对？好像有人答对很多，答对。啊，有人准备好了吗？我要公布喽！来，让我们恭喜是2位。主要今天呢是要带你们2个比较不熟西门町人，然后我们就是像游客带你们这样走，也感谢今天你们一起来这里，然后享受美食。OK， 这间叫201咖啡厅，其实它本身也非常有名，都是在地的顾客。它的甜点很厉害，这个丹麦塔就是跟市面上不太一样哦，很酥脆，然后配上季节水果，满满就是少女心喷发，还有你们手上这些饮料。水果茶，果它的口感非常丰富，它们4、5种水果一起，完全不会抢戏，也没有把茶的香味改掉。这么厉害哦！它是超酥脆进来的是。看到一张照片，就是这个他们的招牌大招牌，这个给你。草莓，哇，谢谢，层次感很强，而且它还可以吃到那个草莓果酱，它那个果粒真的超赞的。干杯！